赤湾之中有唔少嘅沙泥滩。时日海况平静，潮涨嘅时候，企靓下海内湾波平如镜。潮水退却之后，渐渐露出一大片沙泥滩。呢度嘅基质以幼细泥沙粒为主。旗岭下不远处外，乌溪沙旁边嘅海星湾，亦都系一片沙泥滩。夏天时，呢度不时会有各岸拜佛蟹出没；春秋迁徙过境嘅灰尾鹜，亦会到来休息。沙泥滩一年四季都各有不同嘅生物可以欣赏。大家在欣赏之余，都要尊重他们，还有保护他们家。